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、Kaedeです。今天想跟大家分享2个最近在媒体上常看到的词汇，一个是咳嗽礼节，一个是社交距离。由于新冠肺炎疫情蔓延全球，这2个词汇也是各国政府在宣导防疫时会提出的重要观念，所以我们就来学习一下这2个词汇的日语该怎么说吧。首先，第一个是咳嗽礼节，它的日语叫做 Seki etiquette。Seki etiquette。Seki 是名词，咳嗽的意思。Etiquette 有一个促音，它是源自于法语的西方外来语，是礼节、礼仪的意思，所以2个字组合起来就是咳嗽礼节。它也是日语当中典型的一种混种语。所谓混种语，就是混合了和语加外来语或者汉语加外来语所组合而成的单字。至于咳嗽礼节，到底是什么样的礼节呢？根据日本厚生劳动省的官方宣导，咳嗽礼节主要有3个重点。第一个是咳嗽之前就先佩戴上口罩，这个是最理想的方法。第二个是，如果没有口罩的话，要咳嗽的时候就拿卫生纸、手帕之类的掩住口鼻。咳嗽完了之后，卫生纸要确实丢到垃圾桶，手帕也是尽快的清洗干净。第3个是，万一连手帕、卫生纸都没有的时候，那么你可以用上衣袖子的内侧掩住口鼻，然后再咳嗽。这个是最万不得已的方法，但是至少也能够防止飞沫的四处喷洒。再来，我们看例句。発熱者は必ずマスクを着用し、咳エチケットを守ってください。这个是上医院的时候，我们常常会听到医护人员对于看诊的病人所说的话。発熱者是指有发烧的人，助词は是提示主题，所以は后面的句子是针对这个発熱者所要做的论述。必ず是一定要的意思。マスクを着用し，这个着用し它的词书形式着用する，佩戴的意思。那么摆在句子中間，可以用ます形去掉ます来表示。所以着用します就把它变成了着用し。マスク是口罩，所以佩戴口罩叫做マスクを着用する。第2个动词是这个守ってください，这个守って它的词书形式守る，它有遵守、守护、保护的意思，所以遵守咳嗽礼节就叫做咳エチケットを守る。那在这边它用的是动词推形接ください，这是表示一个动作的请求，也就是请求对方做一个动作。在这边是请求那些有发烧的人，请你一定要佩戴口罩，遵守咳嗽礼节。那么我们再来把这个例句念3遍。発熱者は必ずマスクを着用し、咳エチケットを守ってください。発熱者は必ずマスクを着用し、咳エチケットを守ってください。発熱者は必ずマスクを着用し、咳エチケットを守ってください。接下来介绍第2个单字，社交距离。它的日语叫做 social distance。social distance， 这是源自于英语的外来语。为了减少人与人的接触，降低病毒感染的风险，保持适当的社交距离也成为重要的防疫手段。只不过每个国家或地区对于社交距离的认定标准都不太一样，大致上就是在1到2公尺之间。
而日本官方所宣导的社交距离是以2公尺为标准。据说这是因为飞沫传播的距离最远可达到2公尺，因此保持2公尺以上的距离才算是比较安全的社交距离。再来看一下例句。インフルエンザの感染拡大を防ぐために、ソーシャルディスタンスを保つことが大切です。这里的ために，它是表示为了什么什么目的。ために的前面出现的动词要用词书形，并且是一个意志动词。所谓意志动词，就是你个人的意志可以决定要做或不做的事情。而ために的后面则是表示为了达到这个目的所要采取的行动。那这边的目的就是这个防ぐ，防ぐ动词它是预防、防止的意思。防止什么呢？防止这个インフルエンザの感染拡大。インフルエンザ是出自意大利语的外来语，流感的意思。所以为了防止流感的感染扩大，有一件事情是很重要的。何々ことが大切です。大切就是重要的，こと是形式名詞，表示事情。什么事情呢？就是こと前面所叙述的这个普通形句。那么重点在于这个保つ，保つ是保持、维持的意思。所以保持社交距离就叫做social distance を保つ。为了防止流感的感染扩大，保持社交距离这件事情是很重要的。所以并不是只有新冠病毒的预防需要保持社交距离，凡是会透过飞沫传染的疾病，都应该保持适当的社交距离。因为是很重要的事情，我们再来把它念3遍。インフルエンザの感染拡大を防ぐために、ソーシャルディスタンスを保つことが大切です。インフルエンザの感染拡大を防ぐために、ソーシャルディスタンスを保つことが大切です。インフルエンザの感染拡大を防ぐために、ソーシャルディスタンスを保つことが大切です。如果大家觉得前面所举的例句太长，不容易记住，那么至少把这2个简单的动词句记下来。第一个是咳エチケットを守る，咳エチケットを守る，遵守咳嗽礼节。第二个是ソーシャルディスタンスを保つ，ソーシャルディスタンスを保つ，保持社交距离。学会这2个动词句，同时也就学到了防疫生活的重要观念，是不是一举两得呢？最后，再次感谢大家的收看。皆さん、お疲れ様でした。じゃあ、またね。